喂，我来了。这理发的时间理的确实有点久啊，那我得整顿海鲜炸酱面。等着，哎呀，这海鲜炸酱面就做好了。还有2个蒜香炸鸡，还有1颗溏心蛋，这溏心蛋是必不可少的。蛋白质，小龙虾。放在这儿，稍等我一下。哎呀，去拿了1小杯冰，倒一杯冰汁鲜亮，不开。出门开吃啊！先来口这个黏黏糊糊的炸酱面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！面条特别筋道，这炸酱肉香味很足。这次这酱太香了，下一个咱们吃什么？来个小龙虾兔耳吧。这小龙虾好嫩啊，而且十三香的香味特别足。一口小龙虾，一口炸酱面。这小龙虾炸酱面，你们给我啥都不糊啊！咱再卷一个，放上几片小腌黄瓜。清爽。小酸黄瓜指甲又脆又清爽。喂，您好，应该是我买的新电脑到了。本来旧的剪视频老卡，我就放转转上卖了。现在数码产品更新换代这么快，换下的旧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啥的，我都会约个转转上门回收。他家是真方便，下个单就有人免费上门评估。我那联想电脑和 iPad Pro 一共卖了5300多，钱到账了，工程师才走，特别靠谱。总之，听我的，回收数码产品，去转转就对了。我开始用烤箱烤2个烤凤梨，蒜香炸鸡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！还有炸鸡的外壳吸饱了那个辣蒜的汤汁啊！来个蒜香炸鸡。我这种大口吃，炸鸡感觉太过瘾了吧！哇，这个烤凤梨跟炸鸡好搭呀！水太足了，这水太足了。这溏心蛋是我重新又煎了一个，所以它外边特别焦脆，特别焦脆。2个螃蟹大腿肉。哦，这2口肉太着实了，鲜甜鲜甜的。噔噔噔噔，蟹肉炸酱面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，好香啊！蟹肉的鲜甜，加上五花肉那个香，五花肉的焦香，好吃。什么时候1包的？和一小串鲍鱼串，这小签子都压弯了。哎，你挺顺势啊，给我留1半。好 Q 弹，好有嚼劲儿，有2个吃也可以了，单多嚼不烂。小竹子蛋糕收尾了。好清香，好清香的抹茶味儿。这好吃，淡淡的茶香，淡淡的芒果香，很清新，吃起来。行了，就这样，这个当我明儿做饭了，拜拜。